这个都要处理掉的话，对，要不然麻烦。天然的楠木蜜，今年没有很黑。欸，我那个蜜蜂也很好玩，你知道吗？我那个离山上哈，山头大概2.5公里哈，啊，结果鸭脚开的时候，我周边都没有花，所以它真的是飞到2.5公里去采鸭脚，很纯哦。看味道就知道了。对，啊，可是我最近哦，前面公园都是苦楝树在开花，那个蜜蜂就不去采楠木了，家里近的哈，就先采了。当然了，那蜜蜂很厉害，很现实。我来放在这边的料。放在这边的料。哎呦，那么多！这有应该有砸到一些什么樱花有的没的，对，一定有，一定有哈，一定有。哎，樱花干五蜜？有哦。洋蜂采不到，野蜂可以啊。洋蜂也上啊。洋蜂也上。对啊。啊，你敢有吃过樱花蜜？啊，你有吃过樱花蜜？都混在一起，你问我，我也不晓得。你也不晓得哪个是它，然后。哇，那么多！你现在采蜂蜜就比较优秀，你采蜂蜜都快优秀。没有啊，人要吃弄干净一点。那如果是平常盆，你就是直接把它割了就丢了，割了就丢了，就不会理它。而且啊，采起来人要吃，当然该优秀。这蜂蜜是不是愈乌愈补啊呢？会不会越黑越补啊？跟那个没关系哦。有可能哦，你说这句话有可能哦，因为中医是说楠木蜜最好，楠木蜜最好。啊，楠木蜜是黑的。中医师，真的呀？对。对啊，你看那个楠木很黑，啊，龙眼也黑哦。龙眼越放越黑。哎，可是那这样鸭脚很淡怎么办？这个我不晓得。鸭脚是特色蜜之一的，特色是那个人家说会踩到雷的蜜之一的。踩到雷为什么？很苦的。对呀、啊。对啊，有些不吃苦的，吃到就。大部分人不吃苦。啊。大部分都不吃苦。不吃苦的，你去吃到就会很雷啊，就踩到雷，踩到雷的。你不知道，楠木，那个红柴啦。红柴也好吃啊。那个都有味道啊。对啊，可是红柴好吃呢，我喜欢红柴味道。那你喜欢杏仁味道啊？你喜欢吃杏仁吧？我觉得红柴味道不错呢。你喜欢吃杏仁哦？杏仁也还好，能接受啊。能接受啊。红柴味道就跟杏仁差不多。嘿，就是那个味道我没办法吃。所以个人喜好不同，对不对？你要搬到哪里去？没有，我搬出来。虎头蜂来。曾经有人送我一瓶那个红柴蜜。啊，就你不吃。我打开闻一下。就谢谢再联络。对，我再盖起来。还有红蛋饼好像也不错吃啊。红蛋饼没有味道啊。对呀、啊。红柴还有一个红色的粉红色的那个叫做黄金哦，味道花香也很重。人家就说那个姜普古姜，楠木啦，楠木啦，有特别味道就楠木啦，就那个鸭脚嘛，红柴嘛，还有那个什么，哦，叫行道树那个什么，行道树啊，对，那个什么，我天，这树皮都软软的，那叫什么？白千层，白千层。白千层这个都有味道，对啊，这个味道都会让人家不接受，很多人不接受的、啊。所以特色蜜有时候很贵，有时候很便宜哦。不接受的就很便宜。对，像楠木蜜很少人要，很少人要，都要繁蜂。
他就放着防风就好了。哎、欸。